沙子堆出来立体的线条，这是新北市福隆的海边，每年一度的沙雕季吸引上万名国内外的游客前来戏水。而这只恐龙雕得惟妙惟肖的，就是日本沙雕大师宝坂俊彦的作品，花费了很多功夫才雕成的沙雕侏罗纪公园。而今年福隆国际沙雕艺术季一共用了5000吨的细沙，邀请了台湾、美国、日本、加拿大、荷兰等8个国家40位的沙手，花费了20多天的辛苦雕沙，顶着艳阳，冒着风雨进驻福隆，打造沙雕王国。我们交通部观光局东北角管理处从5月5号到6月24号在福隆海水浴场有办理一个国际的福隆沙雕的艺术季，我们有邀请各国的沙雕师前来创作。在这各国的沙雕师里面呢，就是有日本的一个沙雕师叫宝坂俊彦，那他创作的那个侏罗纪的恐龙的这个作品非常具有可看性，那每年也有吸引很多日本人前来观赏，那也欢迎各位可以前来参观。每年约有快30万名的游客涌入福隆观赏为期50天的沙雕季，在这里除了能够看到蓝天碧海之外，也因为还有新北市政府举办的共寮海洋音乐季，让每个夏天共寮的视觉还有听觉显得更为不同。台湾新闻黄以俊驻台北的采访。